盘点佟丽娅、陈思诚昔日甜蜜片段，快本举行婚礼。好，请上台。首先，我们是过火盆。这个习俗呢，寓意着两位以后的日子红红火火，红红火火，而且所有的烦恼、所有的苦难、所有的病痛都一脉而过。好，来站到中间，接下来是应该拜堂的时候了。但是大家知道，我们拜堂呢有三拜，拜天地、拜高堂，然后夫妻对拜。那最重要的当然是要拜高堂，要感谢家长的养育之恩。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其实今天瞒得最深也是最大的一个惊喜，我们有请家长入席。丫丫的爸爸和思成的爸爸也来到了我们今天的现场。婚礼现场照片，婚礼自然更有看头。大溪地当地时间下午3点，佟丽娅坐着小船来到婚礼现场，在父亲的守护下漫步走向他一生的伴侣陈思诚。在众亲友的见证下，他们含泪拥吻，交换彼此风爱一生的誓言。宣誓环节中，佟丽娅闪烁着泪光说道，谢谢思诚，谢谢他一直包容我，给了我一场这么浪漫的婚礼。因为是演员，在经历这样场景时难免有些错觉，觉得像是在拍戏。可当我们真的彼此宣誓，当思诚为我戴上这枚满含爱意的钻戒，我知道这辈子我就跟他在一起了。丫丫说到的这枚满含爱意的钻戒也是大有来头哦。佟丽娅分享甜蜜趣事。其实这件事情一直在思诚的计划当中。那我自己觉得很棒的一点，就是在其实很忙，我知道两个人都非常忙，除了在一起合作的这部电影，其实思诚跟丫丫也分头拍了不少的影视剧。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两个人的甜蜜没有断过。那其实我们今天想跟微博上的朋友，我们新浪微博上的朋友要互动的话题，就是大家可以艾特我们快乐大本营，就是在过去的一年当中，你印象当中最甜蜜的一个瞬间，我们也愿意跟两位来分享一下过去一年最甜蜜的瞬间是什么。哇，思诚每天晚上都会给我唱歌。原来你是歌手。我特别想看到我是歌手。白天是演员，晚上是歌手。可是如果不在，就是两个人不在同一个城市呢？对，就会唱歌。也唱歌，打电话来给你唱歌。其实主要就是因为不在一个城市，就是每天晚上临睡前先唱一首歌，然后就彼此道晚安，然后其实真的是他要求的，但是他跟你说的，他是撒娇的那种。合唱遇见。我往前飞，飞过一片时间海。我看着路，梦的入口有点窄。我遇见你是最美丽的意外。总有一天，我等你一定会解和陈思诚拍戏总笑场，可能我反而觉得轻松一些，是没有那么多想法，就自己做好自己本职工作，拍戏就好。可是现在一旦是情侣这种关系吧，就有点怪，就是好像觉得别人也会看你们有点特别。对，因为而且我们俩在演我们的爱情，那可能周围的人会讲，哎，他们会不会笑那种，就是那个尺度反而不拿，就拿捏不好，是不是应该再亲密一点，或者是这样会不会太亲密，或者是就觉得有的时候反而觉得，哎呀，我这样做是不是特别不好，或者我演的是不是不好，就反而会很多一些审视自己的过程。那以前我觉得我从来没有这种感受，而且跟他我总笑场，总是笑场，那我觉得反而难为情。合唱爱情也有生命。爱的原因就是没有原因，可能为了某个神经，能见上一面就有一世的高兴，冲
动，所以吸引。那么容易动心，因为年轻，听歌悲伤也一样动听。当那个梦境失去生存的环境，得意也不再忘形。纯真过悔恨，最初不悔。